你直接写就好了，除了不具行为能力者之外，全部都纳入。嗯，对，这实在太过分。以后大家不要好好念书了，也不用去学任何知识了，也不要去考法官了，也不要去考检察官了，当去选立法委员就好了。嗯，因为无限大，以后只要谩骂蓝的或是白的的政党，一律有罪，否则就是藐视国会。这哪叫做强势？这叫霸道。你是把所有除了蓝白以外的意见权全部没收，因为现在那个法案已经无限上纲了哦。嗯，法人也要调，部队也要调，你只要我看你有任何的问题，我都要调。他这个不是跟中国的国家安全法一模一样的吗？这次是我们连要看内容都没有，为什么连要看内容都没有呢？因为连立委都看不到啊！立委是到晚上五点半的时候才有十本摆在前面，然后那时候瑞荣委员抄了一本，我昨天有稍微看一下，我特别问他说：“那这个确定的吗？”他说：“没有啊，中间还要再审啊，中间还要再审啊。”所以我就跟各位说嘛，打架是瞎打嘛，投票是瞎投嘛，然后更好笑是内容都不知道。昨天更好笑是，当昨天博雅在修理叶元之的时候，叶元之还说啊，那个我们就已经资源通过了。各位，资源通过就现在就很简单。蔡英文说我人跑进去跑出来，跑进去跑出来，你们每次投票都一样。今天人数就从头到尾连整都没有整清楚，他们就强制的要过。各位，这个叫做整个民主的法治吗？我今天人里面的人，我投出来的票比里面的人还多，这就作票啊，就乱数嘛。正常的程序是我去插卡，我们有正常的讨论。院长作票。然后他现在用举手的，然后也不验资，也不验人，然后每次人数都不一样。他上面有写吼，要求政府机关、部队、法人、团体或社会上有关系人员，不只是以海坤号为例啦，不只是像郭喜什么的，我们在电视上评论的，他搞不好说，哎，你有关，因为你有发过相关的言，你给我过来，哦，于将军，给我过来，你不来是不是？罚钱，不来会怎么样？一万，德经立法院会决议处一万块、十万块以下，而且连续罚到你改正为止。而且他罚款也不用经过司法单位，我立法院直接决定可以罚你的钱。哇，这个厉害了，怕死我了，很厉害，陈将军。其实他都写了啦，部队啦，然后团体、社会有关系人、司法机关提供相关副本。其实你也太累了，你直接写就好了，除了不具行为能力者之外，全部都纳入。嗯，对，这实在太过分，就是说你太离谱了。除了你没有行为能力者以外，其他全部纳入，就是中华民国、台澎金马，所有人都纳入立法院管。以后大家不要好好念书了，也不用去学任何知识了，也不要去考法官了，也不要去考检察官了，当去选立法委员就好了。嗯，因为无限大。哇，以后检察官哈，如果受理立法委员的提告，检察官说不起诉。藐视国会，检察官来立法院说明，哦，对不对？我告诉你他有罪，你居然跟我说不起诉，检察官到立法院说明，为什么？司法机关呢？嗯，对不对？好，检察官，好，我怕你了，我把他起诉。到了法官，法官说判这个是违罪无罪，法官到立法院来说明，凭什么？否则对，罚你一万，罚你十万，还可以连续开罚。没错，你开在路上，警察哔哔犯规，我谁？我立法委员欸，那以后我们不用法官嘛，我们就立委判案就好了。不用，反正法官你判的法律也是我立法委员修的。嗯，你的法律乱判，我直接修法，修到我爽为止，修到我满意为止，反正我人多。嗯，对不对？以后就这样子啊，以后只要谩骂蓝的或是白的政党，一律有罪，否则就是藐视国会。这哪叫做强势？这叫霸道。嗯，人数多，我一直在讲国会。蓝加白哈，蓝加白是多数，你可以怎么样？可以强势。嗯，我人多，我跟你论述，对，我跟你说明，我可以跟你耗一天，耗到没有时间，最后大家举手表决。嗯，我认了。嗯，民主吗？你不是欸，你是把所有除了蓝白以外的意见权全部没收。嗯，那叫恶霸。对，其实也不只收蓝白以外了，蓝的跟白的，除了傅昆萁跟黄国昌，黄国昌其实也被收了啦。我那天听我有听他那个直播，他不好意思，这最高机密。对，大家知道为什么吗？嗯，因为黄国昌心里想，我也不知道啊。因为他是跟翁小玲的助理去瞧出来的最终版本。对，最后是怎么样，他也不知道。人家国民党傅昆萁跟翁小玲不见得有用黄国昌的。嗯，因为黄国昌你有心求于国民党，所以国民党现在正在实施一个郭台铭计划2.0版。叫做吊枪计划，吊枪计划，
哦，国民党当时是用什么来调郭台铭？总统大位。啊，上来调上来之后解钩，直接放掉。哎，你怎么把我放掉了？放掉你刚好而已啊。现在是你觉得黄国昌会被国民党骗哦？调仓的是谁？朱立伦。我告诉你，朱立伦自己出来选是没有什么选票，可是朱立伦要玩你，跟精算师玩，最好小心一点。黄国昌，你是学法律，你学不过精算师，你玩不过精算师。求奸、求局、求判、求场都我的。你怎么跟我玩？少林足球的强雄，就把他调上来。黄国昌调，哎，调上来了。哎，我跟你上钩了，可以跟我在一起了吗？哎，对，对不起，你的位置在网子里面。为什么丢到网子里面？啊，我就钱刚独断啊，不然你咬我啊。嗯，黄国昌等着瞧。哎呦，朱立伦没有那么好搞定。嗯，郭台铭财力比你强。嗯，郭台铭人力比你强。郭台铭霸气比你强。郭台铭一样被朱立伦玩弄于股掌之间。黄国昌，2026快就到了，我等着看你被朱立伦玩，我等着看你被朱立伦吊，我等着你在那边喂喂喂喂喂，我就等着你叫，哎，等你。好，感谢北辰将军。的确啦，黄国昌呢，真的十年的时间其实也不长，哎，十年把自己活到当年被自己唾弃的样子，也算是了不起啦。十年前反黑箱，十年后自己变黑箱，哇，这种人生经验也是相当令人印象深刻。来，我要请敏宽上来哈。好，那所以很多人都在说，如果这个法案这么的棒，立法院改革的这么的好，那为什么不要公开给大家好好的来检视一下，让这个反对的意见好好的论述一下，变个这个清楚嘛，变个有道理嘛，让人民知道谁才是正确的嘛，为什么不？我认为现在蓝营的立委应该是想要速战速决。那为什么要速战速决呢？等一下我把前面这边都讲完，等一下来把来龙去脉跟各位说明一下，这是我个人推判的一个逻辑哦。我们先来说蓝白这次国会的一个扩权，法院的一个黑箱真的是太离谱了。但是还是有正常的一个蓝委啦。我们先来看刘宝杰哦。哎，你好朋友哎，他表现怪怪的。刘宝杰他直接也说啊，第一个蓝白这个是黑箱啊，如果是一个关乎中华民国这么重要的一个法案，最后由一个人拟稿、一个人润稿、一个人决定的话，那这个国家是不是太可怕了？是不是国台办逼他的？没有，应该是没有。被点名了之后，突然间醒过来。我认为哦，我们现在最近去把我们台湾这次的立院，他们有人是说扩权呐、啊，但我认为现在这个扩权已经严格来到违宪了、嗯。但我昨天听了赖瑞荣立委的，因为昨天跟赖瑞荣立委同台，我听了之后我真的是毛骨悚然。现在跟各位说哈、哦，那个打架叫瞎打。然后呢，法案呢叫瞎过，发生什么事呢？刚其实刚才将军有说吼，总共有三个文本，对不对？其实不只是三个文本，其实他们都有很多中间的一个讨论。可是中间的一个讨论呢，也不知道要用谁的。所以呢，5月17号当天早上，其实从9点打架就已经开始了，沿路打，大家也不知道在打什么。可是打到后面，各位你们知道，正式的法案真正的文本出来，放了10本在桌上给大家随手去拿的时候，是晚上5点半。嗯，所以先跟各位说哦，这些立委们呢，他们现在呢很，因为现在很多国民党的立委是年轻的一个立委，他们毫无法学的一个素养，但是他们现在都要抢全国的知名度。嗯，所以到底法案有没有看呢？我个人的判读是没有看，但是呢，打架要先打，为什么呢？因为打架先打的时候，摄影机媒体的镜头是在的嘛。对，所以我后来我听一听整个赖瑞荣的一个说法之后，我个人是毛骨悚然的，就是到底法规是什么呢？完全都不知道。那现在这些法规很恐怖哦，因为有些是坑人的，所谓的未来的前坑法案，有些是违宪的。我就举一个最简单的，凭什么藐视国会你可以一再的连续处罚？对，交通罚款都没有这么做啊，这是非常对耶。交通罚款，我问各位哦，你今天一次的一个违规，你可能后面忘了缴，它可以连续处罚吗？没有。然后很多事情，我后面终于担心说，为什么欧洲商会一开始就说了，你们整个蓝绿白内斗是你们家的事，你们不要拖我下水，因为现在那个法案已经无限上纲了哦，法人也要调，
部队也要调，你只要我看你有任何的问题我都要调，他这个不是跟中国的国家安全法一模一样的吗？所以台积电他也可以调吗？没有，他要你机密啊。我问各位，不管是台积电也好，或者是制药公司也好，联发科也可以来，人家那种机密你就给他叫来，我是立委，我很大，我就叫你来啊，你不听我的，你调来不来，你的整个资料不呈现上来，我就罚你钱，干美赛安呢？所以我们就来说，整个风向现在居然是骂整个所谓的国民党黑箱，为什么呢？他们每次最爱骂民进党的宝杰，居然节目一开始就说这次的国会改革是黑箱嘛？就他们直接说，那当然每一个媒体他们有每一个媒体的立场，这个我们都尊重啊。那不是说每个人头脑都不清楚吧？好，宝杰哥他就说了，目前蓝白这个是黑箱，我们再来看哦，谢依凤。傅昆萁昨天当我看到他在三立的频道当中跟何暖轩前政次两个人在面对面的过程当中，那个讨论我已经开始有点昏头了。说我们台湾如果未来让这种总召沿路一直带，会不会把台湾带向所谓的灭亡之路啊？我们现在跟各位谈哦，傅昆萁那个法案呢，现在呢，台湾一年的总预算大概是2兆6000亿左右，他一个人要花到2兆。那我问各位，那其他县市部长、其他的县市长要怎么办呢？所以我们来看哦。唯一不挺傅昆萁的一个法案的谢依凤现身立法院战议场，跟蓝委的互动非常非常冷。国民党的立院傅昆萁总召提案的环岛高速铁路建设特别条例草案，跟国道6号东延花莲建设特别草案当中，目前共同的提案人跟联署人有53人，可是蓝营当中就缺了一个谢依凤。送案前连韩国瑜都亲自拜托谢依凤，但谢依凤仍然拒绝签署。谢依凤昨天出席总统赖清德520的一个就职典礼，因为国民党立院党团有决议全体不出席，事前也未跟整个党内通报，所以蓝委群组他们就说国民党的立委王鸿薇更直言说遭到背叛。我们把来龙去脉先跟各位说明一下。现在这件事情呢，我们刚开头就跟各位说了，如果按照副大总召昆萁先生的一个说法的话，是我们台湾人包括了有钱人包括了一般人通通要加税啊，不然我们的整个税收根本不足啊，怎么支付你这些钱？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个，你为了建设你那个花莲，为了那30几万的一个人口，那台湾2000多万人是不是都白搞了？这是第一个问题哦。然后再来，搞了这些所谓的前坑法案，我们确定是第一个，谢依凤他目前来到这个地方，他立委当很久了，他的下一任是彰化县的县长，他当然目标他要往前嘛。那我们再来谈几件事情哦。其实以正常来说，我们跟各位谈哦。这次在整个所谓的国民党的各山头当中，只有新北市的市长被赖清德打倒的那位没有去参加所谓的总统就职典礼。那他不去，因为他被打倒了。可是我先跟各位说，心情不美丽。正常来说，有未来的通通都要去。为什么呢？因为当我昨天看到蒋万安出席之后，跑去跟美国的朋友致意，跑去跟日本的朋友致意，人家有在想未来嘛。各位，这人家有在想未来嘛？所以谢依凤他也有在想未来。谢依凤的下一站很清楚，他要做整个下一任的一个选举。但我们现在看哦，蓝白国会的一个滥权，加上2兆，各位真的是谣言，说是谣言，不会花钱，真的是谣言吗？我们如果把整个昨天的一个状况，现在把517的状况来跟各位说哦，我们目前已经有收集到两位立委的一个说法了。本来其实2兆要夹在所谓的整个两个法案当中一起送。啊，后来发现呢，知识体大，所以后来是整个藐视国会罪先送，然后呢，整个所谓的国会调查权也一起送。那现在呢，我们两兆的摆在后面，本来是今天要审，那今天现在就麻烦了，为什么呢？今天第一个，公民的团体在外面目前在围困当中，然后今天有2团的外国使节团正在立法院当中也在访问，所以今天的整个立法院的状况是非常非常诡谲的。好，那我们现在一则一则来说哈。傅昆萁提的国六东延等三案是什么呢？我们现在谈第一件事情哦。现在呢，根据整个友台的一个新闻，他就说了，国民党是在乱什么呢？蓝白国会的一个滥权的一个法案，又是半分钟所谓的蔡清忠的一个上演吗？我认为这是更夸张。为什么呢？因为上次服贸的时候，他已经正式公告已经有90天了。对，这后面是整个张庆忠他要强度关山。这次是我们连要看内容都没有，为什么连要看内容都没有呢？因为连立委都看不到啊！立委是到晚上5点半的时候才有10本摆在前面，然后那时候瑞荣委员抄了一本，我昨天有稍微看一下，我特别问他说：“那这个确定了吗？”他说：“没有啊，中间还要再审啊，所以我就跟各位说嘛，打架是瞎打嘛，投票是瞎投嘛，然后更好笑是内容都不知道。昨天更好笑是。
当昨天博雅在修理叶元之的时候，叶元之还说啊，那个我们就已经资源通过了。各位，资源通过，就现在就很简单。蔡英文说，我人跑进去，跑出来，跑进去，跑出来，你们每次投票都一样。今天人数就从头到尾连整都没有整清楚，他们就强制的要过。各位，这个叫做整个民主的法治吗？我今天人里面的人，我投出来的票比里面的人还多，这就作票啊，就乱数嘛。正常的程序是我去插卡，我们有正常的讨论。院长作票。然后他现在用举手的，然后也不验资，也不验人，然后每次人数都不一样。这个我们等一下让苗博雅来讲这一段了。我昨天是听到，我都觉得这个是滑天下之大稽也。我们连立法委员他们说，中间我们读过了，结果后面决议的时候人数不同，那个法案要整个撤掉了。为什么？因为中间的程序不正义嘛。而且2024的国民党，你还在给我搞坐票，这是怎样？这是怎样？然后重点是，好，我们来看下一个哈。目前国民党说2兆是谣言。对。花东快速道路提案第七条写说上限是2500亿，可是问题是现在重点来了，你花那么多钱，如果说你到时候没有达到一定的，重点是做不出来嘛。国道六号东延，国道六号东延就是我们现在从台中出来的，现在走到埔里那一段，从中间打通山脉，对，从中央山脉要穿过去，简单说就穿过去。那穿过去之后呢，后面他说这个需要8000亿。环岛的高铁，从高铁延伸平均造价，这个是过去的哦。嗯，这几年的物价，我就问各位最简单的，你现在吃的阳春面跟现在吃的便当，跟整个20年前的是一样的吗？不一样。所以目前呢，环岛高铁是1兆2480亿，所以夯不啷当2兆差不多、啊。每个都是前坑啊。对啊。每个都是前坑啊。然后这个史上最大的一个预算，这个2兆，我们说你用多数的暴力从国把国库挖空。花11分钟要把整个纳税的人全部花光，重点是花了这么多钱，现在最担心的是，就算让你做，你也做不出来。嗯，所以这个要不要经过理性讨论？当然要。要不要经过理性讨论？傅昆萁现在更神啊！傅昆萁那天才说嘛，啊，如果真的不行，我们就引进国际的资金来帮台湾盖，等于什么呢？等于是帮中国一带一路铺路嘛，他就帮一带一路铺路嘛。所以我们现在就可以确定啊，第一个，马英九先过去。傅昆萁在过去后面有什么交战守则吗？哎呦，这个是大家看不懂的地方嘛。对，为什么会这么刚好就在去了之后回来，去了之后回来，一条一条的圣旨，一条的法令，重复都在出现嘛。好，那你现在呢？他也没有去看到说花东这次各位地震破碎的问题这么严重，台湾就是有个清水断崖在那边嘛。好，我们从整个台湾西部的高铁来说好了，台湾其实以高铁来说，一开始的梦非常非常好。后面其实真的是一场噩梦。我们简单来跟各位把往事说明一下。台湾高铁那时候盖的时候，陈水扁就说啊，让我们用五大家族的能力一起来盖。所以那时候包括了像东元、大陆工程等等，他们就用 BOT 的方式来盖。结果阿记，我们都还记得啊，盖盖后面发现太难了，盖不下去了，钱不够。那怎么办？钱不够怎么办呢？后来台湾才爆发了所谓的会计师之间的。很多人念过资产负债表都知道，资产等于负债加业主权益，钱不够对不对？我发行特别股，我发行特别股跟这些所有的银行募资，这些银行募资之后，我问各位，特别股到底是股权还是所谓的债务？嗯，单单为了这个吵老半天嘛。那后面呢？后面是国家整个交通部把它给吃掉嘛？国家交通部吃掉之后，分给5家的银行，就是现在整个高铁的结构。那还好，高铁现在上市了，他们已经开始自行，而且能够赚钱了。对，也能够赚钱了。可是现在我们来看哦，中间是一波三折，这个是过去高铁的故事。现在呢，傅昆萁推出这么大的一个所谓的预算的一个法案，我就问各位，没有环评，没有讨论，对，到底要花多少钱？然后把台湾所有的钱全部都花光之后，难道我们搞了这么大一场戏，只是为了向整个海峡的对面那个老大来做交代？这个是我最担心的地方、啊。好的，感谢敏宽的解说了。